在2020年春节前夕，一场突如其来的疫情瞬间席卷全国，国家得知后也是果断选择出手与疫情正面对抗，无数国人也都团结一致，共同抵御着这次磨难。但这其中也不乏有一些奇葩，他们在疫情期间的一些言论和举措也是让人摸不着头脑。没错，今天小编要说的这个人就是许可欣。他在疫情期间公然辱骂我国的抗疫英雄，甚至还在网上肆无忌惮地抹黑起了中国，字里行间无不透露着煽动民情之意。他还自称为恨国党，也是不由得让人可笑。网友发现他后，自然也是对他开始了批评教育，但他非但丝毫没有认为自己错了，反而更加的变本加厉地表示，中国人拿苦日子当美德，回国就像是犯人，在国外可以随意溜达，多舒服。最后还极其嚣张地表示，谁敢动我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这句话一出，也是瞬间引起了无数国内网友的重视。在最敏感时期的疫情期间，他竟然公然说出了毫无道德底线的言论，他究竟有着怎样的背景，敢让他说出这样的话？至今为止，也已经过去了差不多一年了，时隔一年后的他又过得怎么样呢？今天咱们就来唠一唠许可欣那些不为人知的故事。许可欣出生于中国苏州，是个地地道道的华夏子孙。2019年，许可欣从中国药科大学毕业后，选择前往美国某大学留学。本以为许可欣也会和绝大多数出国留学的学生一样，以学业为重，学成之后回到祖国开始工作，哪怕是留在国外工作也行。但他却在后来做出了一系列匪夷所思的举措。2020年初，疫情爆发，开始蔓延全国，全国上下的老百姓也是团结一致，无数医护人员和志愿者齐心协力赶往灾区支援，10天重建火神山医院，18天建成雷神山医院等等。但就在全国上下都处于非常紧张的情况下，许可欣却在自己的社交账号上发出了一系列不当言论，而其中有一句话最让网友气愤，那就是如果我有医生朋友在武汉一线，我会希望他们临阵脱逃。刚开始疫情爆发初期，许可欣发布的一些不当言论虽然让网友很是气愤，不过也并没有什么人去搭理，就当他是跳梁小丑一样，但他却一次又一次的公然挑衅全国人民，竟然还大放厥词的让那些在一线救灾的医护人员临阵脱逃。而他也已经不再是单纯的刷存在感了，而是公然激起民愤。作为一个中国人，他的字里行间无不透露着幸灾乐祸的心态，当同胞的生命面临威胁的时候，他竟然还能说出这样的话。2020年2月7号，抗疫前线的医生李文亮去世。李文亮在抗疫最开始的时候就一直站在最前线，勇敢地和疫情正面交锋，甚至在去世之前都没来得及和老婆孩子见上最后一面。可以说，李文亮医生绝对是值得每个国人敬佩的国家英雄，他的去世也是引得全国上下老百姓伤心不已。但就在国人正在为李文亮医生缅怀的时候，许可欣再一次跳了出来，又一次拿起了键盘，对这件事开始了高高在上的审判。其实，在李文亮医生还没有去世，正在紧急抢救的时候，许可欣就曾说，他们只是做做样子而已，实际上根本就不会用心去救人。这句话一出，就连许可欣的粉丝们也开始指责起了他，无数网友更是实在忍不住，开始和他隔空交锋。但许可欣依旧还是我行我素，完全没觉得自己说错话，而网友自然也开始人肉起了他，想调查一下他究竟有着怎样的背景。就当大家在了解他的时候，他自己却又发了一条动态，声称自己能走到今天靠的就是爸妈的钱和人脉，还有苏州的平台和资源。很显然，他依旧在炫耀自己高高在上的地位和生活。但正所谓风水轮流转，伴随着疫情在全世界蔓延开来，外国很多国家的民众由于喜欢自由自在的生活，自然很大一部分人完全不听政府的管制，依旧是不戴口罩外出聚餐生活游玩，结果就是疫情循序蔓延的非常迅速，再加上没有第一时间像我们国家这样采取封城等一系列强制措施，使得中国瞬间成为了全世界最安全的国家之一。无数的外国留学生见状也是纷纷决定回国，国家也是非常欢迎，不断地派专机接送。当许可欣得知这件事后，竟然还骂起了这些留学生是软骨头。这一次
不但是苏州医科大学的负责人坐不住了，就连苏州市纪委监委对此高度重视，表示如果真的有公职人员违纪问题，一定严肃处理。再后来，许可欣的社交账号被注销，并且现如今许可欣貌似已经回国，并且还改了名叫许丽娜，但她始终不敢露面，永远无法光明正大地出现在人前。而这一切都是她咎由自取，一个连自己同胞都瞧不起的人，自然也是不可能会有好下场的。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